感谢你观看绿野花香的节目。今天来介绍快速穿针引线的小妙招，不需任何辅助工具。穿针引线大家都会，但是如果眼力不好的话，的确有点麻烦，尤其是上了年纪就更困难。今天我们就来做个实验。首先，我们先拿出一张面纸，放在桌上，将一根线放在面纸上，将针压在线上，针眼要朝上压住线，然后将针眼在线上左右摩擦几下之后，线真的成功的钻进了针眼里，就像变魔术一样，好神奇呀！欢迎你把这么好用而且简单的穿针引线的方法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，功德无量，感恩哦！